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简少年。那接下来就来上到这个兵谏的容貌篇。那我们先来看第一段，第一段里面有一段写到：“龙以七尺为七，貌合两仪而论。”这什么意思呢？这段话的意思呢是说，一个人的面相啊，其实是要长大后再论是比较准的。就是小孩的相呢，也可以论之一二，但是长大之后还是会变，所以应该是长大之后才来论相。会更精准。那其实事实上呢，当我们在看一个孩子的时候，如果这个孩子非常的奇特，那当然他在小孩时期你就可以论到他一些特殊的相，像古代有很多文献都写到说就是发现了这个武则天啊，或者说发现了刘邦啊，这种很多相士能做到这个东西，那其实都是当这个孩子的相很奇特很奇特的时候，那当然还是可以直接去论断。但大部分孩子比较一般，而且随着年龄的长大和个人的这个环境的变化，那其实他的这个样貌还是会变的。所以一般来说，我们要论一个相，还是要论到他这个大人的时候，也就是七尺的状态的时候，我们再来论会更好一点。再来呢，貌合两仪而论，其实讲的就是说，这个长相要合阴阳五行，还是如同我们前面也所提到的。就是五行如果协调，阴阳如果协调，自然这个人身体的状况运转就健康，健康的情况下怎么样，他表现就会比较好。所以貌合两仪而论是这个意思。胸腹手足十皆五行，耳目口鼻全通四气。我们来看这一段讲这是什么意思。这个胸腹手足啊，十皆五行讲的是说，一个人啊，他不止脸的这个五行要合宜，其实胸腹手足身体体相的五行也要合宜。其实这什么样子叫合宜，就是整个人的身体是比较协调的，这个五脏的运转是比较好的。但现代呢，其实在相书的部分啊，我们比较少去论断说手的五行、脚的五行，或是肚子或胸口的五行，其实更多是一些体态的推论。你简单理解是这样，不管是身体的哪个部位，饱满肯定比瘦来的好。所以这个胸腹手足，如果胸呢很挺、很厚实哦，胸膛很壮，肯定就是比较好。腹呢，就是肚子的部分不能太大，也不能太瘦健骨，有一点小腹呢，其实是属于一个健康的表现。再来手足呢，手呢不能手如果太短，那这时候手就会有问题。或者说手如果太薄只有骨头那也不行，要厚然后要饱满，手也不能太硬，因为太硬只能做劳力活，手软就会比较好。但是脚呢，脚的部分啊，厚饱满会比薄直接见骨头来得好，这是属于一种五行上的合宜。其实简单逻辑来说，就是身体的这个营养部分是充足的，然后整体的比例是和谐的，那这时候它就为十皆五行的一种状态。那耳目口鼻全通四气，其实还是回到我们前面讲到的这个骨相的部分，是属于怎么样，属于通气，例如耳朵怎么样，耳洞大进气多，这个人容易聪明。眼睛怎么样，眼睛如果有神代表气流通畅顺利，这个人也容易怎么样，脑子清楚，做事情容易成功。嘴巴呢要大不能太小，嘴巴大的情况下又阔，这个人怎么样，进气讲话的声音和整个表达的状态就好，而且他的野心比较大，气度比较大。再来就是鼻子，鼻子之前讲过了，就挺拔，鼻子挺拔，吸气含氧量高，含氧量高的情况下脑子清楚，身体循环好，这个人就比较好。所以就是叫做耳目口鼻全通四气，是这样子的。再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相顾相称则福生，如背如臭则零零种种不足论也。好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他整段话还是在重复一件事情。如果呢，你的这个面相的结构跟你身体的结构呢，都是属于非常和谐的，那这就会有福报。简单来讲，就是你的这个命运会比较好。但逻辑也是比较单纯，其实就是你身体的协调好，然后你不管是手脚的协调啊、思考啊、智力方面啊，都会挺好的。那这时候就福生。但如背如臭则零零种种不足论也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有很多人他的这个身体状况跟他的面相是不和谐的。怎么说呢？他脸上不长肉啊，颧骨只有骨头没有长肉，或者说他眉骨很高没有长肉，或者说他的这个头很大，然后这个身体的部分很小，而且没有什么肉，那都属于说如背如臭，就他整个人样子看起来不和谐。
你感觉他整个脸像是拼拼凑凑的，或者整个人的身体状态，有一种例如胸膛很大，可是肚子很瘦，或者说他手可能没有什么肉，那如果脚有很多肉等等，都属于不是很好，甚至有一些是大小问题，例如说他的脚很小，可是手很大，那这都是属于他整体的这个结构啊，属于不协调和不匀称。这不匀称的问题呢，就会很多。像我们来讲说，很多人现代的时候喜欢腿很长的人，对不对？腿很长的人呢，手也要很长。如果手很短，腿很长，代表这个人身体比例是会出问题。身体比例出问题意味着什么？一定是他有些地方的营养是没长好。那另外一个点是，你就想象一台车，如果车头很短，车尾很长，这车跑起来是不是就不太顺利呢？或者说它里面的这个引擎跟它的这个气缸或是悬吊系统搭不起来，这车怎么样开一开就很容易坏掉，或是很容易出车祸。那一旦有这个问题呢，这时候就是属于不好的一种状态。所以这整段我们从容貌一进来一开始就在强调什么？就在强调呢，这个人啊的身体一定要和谐。人的身体和谐呢，基本上就好。人的身体不和谐呢，问题就不好。那很多人会想要问，简老师，什么样叫和谐？什么叫不和谐？其实简单来说，我们还是去理解它最根本的原因。因为从五行上来理解的时候，其实很多东西是很难辨证的。但是我们回来看的时候，其实最简单的思考点就是，你觉得这个东西它的营养上面是不是属于充足的表现？如果它在营养上是比较充足的表现，并且长得比较健康的时候，那此时啊，它就是比较好的。例如说，一个人手很长，然后脚也很长，都很长的时候，甚至手长过膝的时候，都是属于一种比较富贵的状态。那这种比较富贵的状态是为什么？因为你手要长比较长，肯定第一个你的骨头要比较长一点嘛，然后你整体的结构，整体的肌肉等等组织的发达都要长一点。这不只是在咱们中国人，在外国人也一样。像外国有一个明星叫做这个 NBA 球星 Kevin Garnett， 就加奈特，他的手就特别特别长。那你可以感觉他手长脚长的情况下，他整个人的身体结构就跟大家比较不一样，而此时他就容易突出，也容易富贵。但是呢，如果今天你发现他身体的这个异样是属于营养不足所构成，而不是这种感觉营养很多的情况下的时候，那他本身的这个东西就列为瑕疵。而一旦他有瑕疵，那此时啊，这个状态就不是很好，代表说他今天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就容易出问题，又在这个瑕疵上去叠了胶。所以整段我们的容貌一其实都在告诉大家，这个人要和谐。例如说，一个人矮，他可以五短身材；一个人高，可以手长脚长。那这就和谐。不要说今天很矮，可是看起来怎么样，腿很长或等等的时候，那他整个比例呢就怪怪的。比例怪怪的时候怎么样？那这个人就会有问题。主要是这样子来跟大家讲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再看一个古人的案例，让大家理解如何把兵谏的知识应用在现代职场。接下来讲的这个古人的名人呢，是我们的刘备。刘备在三国志中特别有名嘛，相信大家对于三国演义的这个理解都知道刘备是谁。那刘备有什么特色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，他有一个绰号叫刘大耳，就代表刘备呢在古书里面写的是什么？是双耳垂肩，就耳朵非常大，也可以垂到肩膀，双手过膝，手很长可以过膝盖，目能自顾其耳，就眼睛可以看到自己的耳朵，面如冠玉，脸很亮，像是玉一样，唇若涂脂，就嘴唇非常红润，而且感觉好像涂了一层油的一样状态。那这样的面相特征呢，在现代会有什么样的特色呢？而要怎么应用呢？首先，双耳垂肩啊，双耳垂肩就是指耳朵真的耳垂很大或耳朵很大的状态。但现代人不太可能双耳垂肩啊，一般来说，这个耳垂啊，基本上只要低于你的鼻头，低于这个位置就属于垂肩耳。一般来说，这样的人呢比较不容易着急，然后有安全感，做事情呢容易不急不徐，而且消化一般比较好。但这有一个前提，这个双耳垂肩的时候啊，最好双耳还要往前弯，这叫耳朝天，他耳朵往前弯的话，那会比较符合我们这样的一个标准。如果他是双耳垂肩，但是耳朵没有往前弯，那可能状态就不太能百分之百符合这个样子啊。这样的人呢，在现代适合做那种比较长远的规划。如果事情太急着要他完成，
他反而会有一种感觉，这个人怎么鞭策都不太动的一个样子。但是如果这事情需要长远的规划，需要安全感，不能急躁，那就非常适合交给这样的人去做了。再来第二个点呢，叫双手过膝。双手过膝呢，属于四肢会比较发达，而且这个属于跪相。那现代呢，也有一个非常有名的这个明星，是外国人，叫 Michael Jackson。那他叫迈克杰克逊，那他就是属于双手过膝，大家可以去看到他的这个手非常的长，在跳舞的时候的状态尤其的跟别人不一样。双手过膝呢，一般来说也是属于阴阳比较充沛和发达一个状态，天生就能够很有影响力和指挥别人。所以在现代的时候，如果你发现你的同事双手过膝，那你就应该让他去从事领导职或管理职，他特别能把事情做得好，而且很能指挥别人，甚至能大家能服从他，就是双手过膝的一个特质。再来是目能自顾其耳，这代表眼其实是眼睛很长的意思，就眼睛很长的情况下，眼珠往左转好像可以看到自己的耳朵。那眼睛很长呢，就是属于这个脑下垂体特别发达，这个人呢心思细腻，想得长远，并且呢可以把他想的事情很好的表达出来。所以目能自顾其耳的人呢，一般来说我们建议大家可以让他们去做什么，做一些文案的工作，或者做一些企划的工作，他特别能把自己的思想很好的去把它撰写出来，或是说让他们去做一些比较仔细的事情，也是可以做得非常之好。再下来面如冠玉，面如冠玉就是脸非常亮，像玉一样。这个面如冠玉呢，在现代来说也比较难见，因为人的脸随时都是发亮的状态是不常见的啦。那面如冠玉一般来说我们讲是这个人的身体机能循环极其的好，所以导致他脸色一直都是非常亮的。那这样的状态呢，这样的人如果遇到，哇，那你肯定要把他招成合伙人啊，因为这个人呢他的运气极端的好，而且特别的富贵，如果能跟你成为事业上的伙伴，那你可就发达了。最后呢是唇若涂脂，就属于唇红齿白。唇红齿白的人呢，一般来说他的身体结构也是属于运转比较良好，而且当下他的精力很充沛，所以你在分配工作的时候呢，必须分配那种很需要精力的，而且现在来说需要很好的把事情达成，他并不能说他做一做身体就不好的工作，那就是最需要找这种唇红的人来做这件事情，因为他的思绪很清楚，身体状况非常好，这时候做什么应该就会成功什么，所以属于时运很好的一种样子。那现在如果你有重要的任务，就可以交给唇如涂脂的人。所以当刘备集齐了这所有优良的外貌时，也 难怪他最后成为了一代明君，就是这个原因了。那我们今天兵谏的课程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